每一日，我所甲你做伙祈祷。今日是7月30，诗篇108篇第10安尼讲：上帝啊，我的心坚定，我的嘴要唱歌和乐。愿主帮咱，互咱的心坚定，时常唱歌和乐伊的名。三甲来祈祷，互阮唱歌和乐的主，阮感谢你。你是互阮的心安然自在的主，因为你安定伫天。上帝啊，我的心坚定，我的心坚定，我要唱歌，我要和乐。主啊，你所想事的每一天，拢是稳定的日，因为你的慈爱大过这个天，你的信实达到强强。耶和华，我要伫万民中称谢你，特别帮中学乐你。虽然头前的路犹原充满济济刺皮，有时坎坷歹行，总是阮的心坚定，阮的心安然自在，因为有你甲阮三角伫地，阮就无惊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愿主帮助咱每一天，咱的心坚定，咱的心安然自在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